不好了，地球被撞了！就在北京时间1月20日凌晨2点起，地球经历了一场长达6小时的特大地磁暴。大家最担心的是，特大地磁暴对地球造成的危害到底有多大？卫星会不会失联？电网会不会瘫痪？对我们的日常生活有哪些影响？别急，我用这期视频回复大家最关心的问题。首先，这事儿还得从太阳说起。就在1月19日凌晨，太阳表面突然炸了。它爆发了一次 X1.9 级的超强耀斑，直接甩出了几十亿吨的高温等离子体。你可以把这想象成太阳打了一个巨大的喷嚏，这股超级太阳风以每秒上千公里的速度直奔地球而来。结果，在1月20日凌晨2点，这股宇宙炮弹正面撞上了地球磁场，这一撞就引发了我们说的特大地磁暴。在这6个小时里，天空变成了彩色的画布，绚丽的极光甚至出现在了平时根本看不到的低纬度地区。但与此同时，太空中的卫星开始失控翻滚，地面上的无线电通讯瞬间中断，甚至连高压电塔都发出了危险的滋滋声。很多朋友问，地磁暴到底是啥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可以把地球磁场想象成一个巨大的金钟罩或者保护盾，平时它老老实实护着我们，把太阳风里那些有害的带电粒子挡在外面。但是这次太阳打过来的拳头实在太硬了，当这团几十亿吨的等离子体冲向地球时，会发生2件可怕的事。第一，压扁磁场，它会把地球面向太阳那一面的磁场像捏气球一样压缩得非常薄，压力巨大。第二，撕开口子，磁场重连，这是最关键的一步。太阳风的磁场和地球磁场像拉链一样咬合在了一起，这时候太阳风里的能量就像决堤的洪水一样，顺着这个通道疯狂灌进地球的磁层里。这股能量在地球两极和磁场线之间疯狂震荡，就像在一个巨大的线圈里通电一样，产生了感应电流。这就是地磁暴的本质，太空能量入侵地球电路。听到这里，可能有朋友会说，小艾，你是不是在危言耸听？真不是，这种级别的灾难在历史上真的发生过，而且后果极其恐怖。那是在1859年9月1日，史称卡林顿事件。当时英国天文学家卡林顿正在观测太阳，突然看到太阳表面闪过一道极其明亮的白光。仅17个半小时后，灾难降临了。当时的电报员发现，他们的电报机在没有通电的情况下，竟然自己打出了字，甚至因为电流过大，电报机直接起火燃烧。晚上，天空亮得像白昼一样，红色的极光甚至出现在了加勒比海赤道附近。矿工们以为天亮了，纷纷起床准备去干活。试想一下，如果这件事发生在今天，会怎样？1859年，我们只有电报，坏了就坏了。但今天，我们的生活全靠电和卫星，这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。答案是非常危险，甚至可能导致国家电网崩溃。为什么？因为地磁暴产生的能量会在地球表面的导体，主要是长距离高压输电线路中产生一种特殊的电流，叫做地磁感应电流 GIC。这种电流有个坏毛病，它是直流电，而我们家里用的电网传输的全是交流电。当直流电强行通过变压器时，变压器的铁芯会迅速饱和，然后温度急剧升高，最后烧毁爆炸。如果是特大地磁暴，可能会导致全国范围内的变压器同时烧毁。一旦变压器坏了，可不是换个灯泡那么简单，制造一台超高压变压器需要几个月甚至几年的时间，而且全球产能有限。如果大面积损毁，整个国家可能会停电几个月甚至几年。没有电就没有水，没有通讯，没有互联网，没有交通。那时候现代文明真的会瞬间倒退。除了地面，太空的情况更惨。我们头顶上有几千颗卫星在工作，它们是手机信号、GPS 导航、天气预报的眼睛。在地磁暴期间，地球大气层会被加热膨胀，这意味着卫星运行轨道上的空气阻力突然变大了。卫星就像在泥潭里游泳，速度会迅速减慢，然后掉下来。更可怕的是辐射，失去了磁场的完美保护，高能粒子会直接穿透卫星的外壳，打坏里面的电路板和传感器。GPS 失灵意味着飞机无法导航，自动驾驶汽车会乱撞，物流系统瘫痪。至于空间站里的宇航员，他们会面临致命的辐射危险。一旦警报响起，他们必须立刻躲进空间站里那个专门的辐射避难所里瑟瑟发抖。就是大家最担心的问题，博主，我会不会被辐射变异？放心，直接伤害几乎为零。只要你在地球表面有厚厚的大气层和地球磁场这2层防弹衣保护，太阳风暴的高能粒子是伤不到你的。你不会因为看了一眼极光就生病，也不会因为地磁暴就浑身带电。但是间接伤害非常之妙，如果因为地磁暴导致电网瘫痪、停水停电、医疗系统崩溃，那时候的生存环境就会变得极其恶劣。所以威胁不是来自辐射，而是来自文明的崩塌。讲到这里，你可能会觉得后背发凉，
我们生活在一个看似坚不可摧的钢铁森林里，但其实只要太阳稍微咳嗽一声，我们的世界就可能瞬间停摆。这次长达6小时的特大第4暴其实是一次警告，它提醒我们，在浩瀚的宇宙面前，人类的科技依然脆弱得像个婴儿。我们能做的不仅仅是恐惧，更要去研究它，预测它。现在的科学家们正盯着太阳的一举一动，试图在风暴来临前多争取几分钟的预警时间。最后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：如果明天真的发生特大第4暴，导致全城停电1周，你家里储备的物资够你撑过这几天吗？你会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？在评论区告诉我，让我看看谁是那个未雨绸缪的人。我是小爱，一个专注宇宙八卦观察者，咱们下期再见。